台瑪莎拉蒂總裁嘅擺臂膠套，車主換新之後短期內又再重新開裂，呢種情況並非偶然。擺臂膠套異常損壞，多數嚟源於非標安裝工藝。正確嘅安裝需要遵循原廠維修手冊及標準，使用高品質零件，保證細節到位。智運行港珠澳瑪莎拉蒂服務中心擁有專業認證技師及官方維修資料，為你提供超跑豪車專業售後服務，省心嘅同時仲幫你慳錢。跟住落嚟注意睇呢個步驟好重要。通過專用工具使車輛前部懸掛處於常規負荷狀態，上搖臂螺絲呢個時候處於可以自由活動嘅狀態。喺呢個狀態下緊固上搖臂螺絲至標準扭力，咁樣可以釋放膠套壓力，延長使用壽命，防止異響。